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话题啊，很多朋友都觉得 NBA 的球员很有个性，的确，很有个性的球员是吸引我们喜爱 NBA 的一个很大的原因。说到个性呢，我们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去讨论每个球员不同的个性。有些呢是他独立的一些技能包啊，比如像诺维斯基的金鸡独立啊，或者是麦迪的跳投啊，或者是乔丹的后仰等等，有很多很多。而有些人呢特立独行，可以从他的球鞋着装进行一个打扮，比如像艾弗森啊，包括科比啊、勒布朗、詹姆斯啊，他们都有自己专属的一些配色的球鞋啊，各方面都很不错。然后还有一些也是深深的吸引我们是什么呢？那就是 NBA 众多球员有各自很有特点的纹身。纹身呢，在美国的 NBA 是一个很常见的事情啊，很多球员都有纹身。然后提到有个性的、有代表作的纹身，大家能想到谁呢？很多人首先想到的可能会是艾伦·艾弗森，的确很个性。然后是谁呢？还有谁呢 ？J.R. 史密斯也很棒，对吧？当然，这些很有个性的纹身的球员有很多很多，都有自己的个性，我也都非常喜欢。然后提到纹身王的话，大家会想到谁呢？也就是那个打球还可以过得去，而纹身绝对是天下无敌的鸟人安德森。OK， 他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球员。然后自从买了病人以后，一直在梦想哪一家第三方能实现我这个梦想呢？Hello， 大家好，我是马可，欢迎来到我的节目，一切好玩的分享给你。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 AOM 出品的一款鸟人安德森。OK， 今天我也是很幸运的提前收到这一款来自于 AOM 出品的克里斯安德森，想必很多小伙伴都已经预定了，因为销量也是十分的不错。所以今天我首先给大家解解馋，一起和大家体验一番这款非同意的产品有何不同的特点。OK，Let's go。首先是外包啊，外包也没有什么太花哨的地方，和平时的 AOM 出品的风格一贯的一致，是一个很漂亮而精美的一个插画，安德森的画的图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也是十分形象的，上面是一只凤凰啊，不好意思说错了，是一只大鸟人嘛，鸟人，它头顶上必须有鸟，这里一些云，这里他们的 logo， 它的名字克里斯安德森。OK， 封面是很简单，然后加上个底纹，两面的话呢，同样的是采用它的名字，OK， 没什么。背面呢是一片蓝，加上一个底纹，盒子一如既往的是这么一个包装的感觉。很多人说废话别这么多，我们快点好不好 ？OK， 我们继续打开，让我们看一下这个鸟人会是怎样一个特点啊。首先打开第一张，一如既往的让你们失望了，没有出现的呢，是一张 AOM 的限量的纪念的卡片，同样和以前的一样，亚克力的封套，这个是我十分喜欢的一个地方，这样让我们具有更加收藏的意义啊。里面是一个类似于胖银的一个设计，有一个类似于鸟人翅膀一样的感觉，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感觉啊？上面也是一个 Boardman，OK， AOM Toys， 然后反面是第几号，也是我这个是限量00号 ，OK， 很不错吧？克里斯安德森两个翅膀，很棒的一个设计感觉啊，整体的风格也是不错，保持的很好。海绵第一层掀开，也就是我们的里面的主打的一个产品了。OK， 大家可以看到已经被我拆得稀巴烂了。首先映入我们眼帘的是它的一个超棒的素体，大家很期待这个素体的表现会是怎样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因为是我要给大家看，所以我提前拿到，已经把它肢解掉了。大家如果拿到现货版本的话，应该是全部穿好了。我把它已经扒光了，让我们一起来探讨其中有什么奥妙在里面。我们把它鞋子 OK 先拔掉。这次最大的卖点也就是这个纹身的一个素体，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纹身的素体比德洛赞时期的更加的进步。德洛赞时期呢是采用纹身贴的一个方式，而我们这次全部的工艺是采用印刷的一个工艺。因为我拿到的并非最终的版本，这是一个打样版，所以最终版本的效果只会比这个更棒一点，是一个科比的素体进行一个喷色的感觉吧。
大概应该是这样的。我们一起来仔细看它的纹饰处理怎样。因为我们在群里也看到过厂家进行了几次的调整，花费了很多的时间和精力以及金钱去测试这个纹身版本，然后才得到这样一个最终的一个结果。前期的几个版本呢，不包含这个脖子上的纹身，而这次特意的加进去，感觉也是满足了很多的愿望。据说这是1.0版本，2.0版本的鸟人会更加夸张的以全身纹身展示一个后期安德森的一个热火队的风格，那是我更加期盼的一个感觉。所以让我们来看看它的第一步做的怎么样。这个纹身的话，整体的感觉还是不错的，脖子上有它的英文 Freeboard， 整体的感觉还是不错的，一个彩色的感觉。随便怎么样的刮蹭，不要太用力的刮，基本上都是不要特意的去抠它，抠都 OK 的。然后是它最个性的一个手臂上的一个纹身，上面有一个鸟飞的感觉，大家可以看到吗 ？OK， 我们来暗一点看一下整体的一个风格。手臂上的纹身展现的感觉也是十分不错的，基本上是对它进行了一个很深度的一个还原。大臂内侧的鸟人翅膀的一个图案，大家可以一起感受一下。手上有个恶字，证明鸟人并非一个善人。整体的还是很还原的一个感觉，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全身基本上是布满了纹身，包括手上的一个纹身。精细到了手指上都有一定的纹身，也都是激光打印上去的。OK， 然后我们来看另一只手臂，因为测试版店主经过了很多的进行的测试、拍照以及打磨的过程，可能有些部分的摩擦的掉漆啊，然后最终拿到大家手里的素体应该是更加完美的。整体的素体的风格还是很不错的，左右手的纹身都是不一样的。OK， 包括它的脚部也进行了一个纹身的刻画，也是还原安德森现实中的一个纹身，左右脚都有。OK， 它左右脚的纹身好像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看一下。OK， 这个素体，我操，一定让大家很是惊奇吧？很不错的一款素体，包括到它的手型，每一个手型上都有一个素体的进行一个结合的一个印刷，这个大家就可以清楚看到附送的手型也是十分的完美啊，每个手型上的纹身都印刷的十分的精致。大家觉得怎样呢？我觉得已经做得十分的到位，而唯一的一个缺点，大家可以看一下，希望大伙能够改进，就是它可能没喷消光漆的原因吧。有些地方暗，有些地方亮，但这都不是大问题，最主要是把纹身做出来。相信这个就是一不能解决的一个过程，整体的感觉还是十分好。纹身完了，接着我们来看其他一部分的东西。接下来我们来看服装部分，整体的做工细节也是十分的到位的，也是一个布贴的工艺，效果还是很不错的。OK， 11号的大小以及文字的呈现方式都是按照原版的进行1:6的整等比例缩小，然后看一下裤子也是丝光棉的一个感觉啊，整体的质感还是很不错的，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质感。其他的话就附送了一堆袜子，其他也没什么。OK， 个护膝。接下来我们看其他的部分。鞋子的话呢是采用了一双2K4的一个配色，因为鸟人也穿过这双鞋。整体的鞋子的做工，AOM 的也没有话说，是一个掘金队的蓝色的一个配置的一个感觉，整体的做工也是十分的好。OK， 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你可以看一下。这也是我很喜欢的一双鞋。OK， 鞋子放在这。接下来是最主要的是安德森的人头啦。头雕部分呢做的这次是还原一个鸟人早期的一个头雕感觉，大家可以看一下，觉得怎样呢？是一个墨西干头的一个感觉，个人还是很喜欢的。整体的刻画还是十分的像的一个头雕，配上这个黄色的头巾，到时候如果现货的话，大家可能会有2根头带供大家选择，黄色和蓝色的一个感觉。OK， 整体的做工还是很不错的啊。大伙的涂装可能有一定的区别，但总体效果不会太差，一定会让大家满意。AOM 的品质我们也不是第一次消费了 ，OK， 大家都可以明白，整体的一个安德森的造型还是十分的像啊。
这次 AOM 呢也是采用了一次比较环保的一个概念，把能省的都给我们省了，需要配的一个不落，包括地台什么它都没有安装。为什么呢？是为了给大家带来更实惠的一个体验，这样出货速度也更快。所有的配件基本上都在这里了，整个售价1388的感觉，给我们感觉还是很划算的。因为这样市面上独一无二的纹身加上独一无二的头雕，其实这两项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大头了。如果自己去配是不可能配得到的，所以个人感觉还是很不错的。好了，让我们一起把它组起来，看看会是怎样一个效果呢 ？Let's go！OK， 鸟人的一个整体的安装差不多就组装完成了。大家觉得这个鸟人的表现如何呢？有喜欢的小朋友也可以进行预定一波。个人感觉还是十分不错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全方位的来欣赏一下这个鸟人会是怎样一个感觉。OK。OK， 今天的节目差不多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拜拜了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关注和点赞或者转发一波，你们的鼓励是我最大的精神动力。不懂的、不了解的小伙伴也可以私信问我一些问题。欢迎更多新的小伙伴加入我们1比6 NBA 玩魔的大家庭，我们随时随刻等着你哦。今天的这款安德森总体来说给我一个十分惊艳的一个感觉，纹身的素体代表着我们第三方的制作水平又更加进步了一大截。相信在攻克这个难关以后的各个纹身素体的人偶都不是问题了，都有办法去实现和完成。我也十分的喜欢这款安德森的人偶，不知道屏幕前的观众朋友你们喜不喜欢呢 ？OK， 欢迎给我留言。那今天的节目差不多就到这里了，安德森来跟大家说一声拜拜，拜拜拜拜拜拜。Take off, I could be a pilot. So there is a ride or die, truth is I'm the flyest. I ain't rushing nothing.